后一根最轻松的啊，最轻松是真的还蛮轻松的。好 ，Yes， 完成。觉得腰有点酸了，有点酸。我是公主吗？你是公主，小公主。使用怎么做？我现在就是第一个步骤的话，就是我们辣椒农民采过来的时候，我们要先把这个地头，这个地头把它去掉，就这样子剥。哦，剥掉就行了。对对对对对，嘿。就这样子剥掉就行，对，然后就把它就是弄在一起这样，然后地就丢地上，对，丢这样我们到一起扫就好了。OK， 对，就直接这样，这个是最轻松的工作。哦，那我们今天做完这个就可以收了？当然不行啊，里面才是需要技术的。真的？对对，然后我们一边剥的时候，就是我顺便跟你们讲一下，就是说现在剥完之后，我们就会到下一个阶段，就是去清洗。OK。清洗完之后，要到隔天才能做，要晾干，让那个水分晚上的时候就是应该不能用晒的，就是只能用。为什么不能用晒的？晒的话，洗过了再晒很容易烂掉。对，它就是影响它品质。然后所以我们要阴干，洗完之后把它阴干，到隔天早上可能吹电风扇吹一个晚上，然后隔天才可以做，才可以炸。我们该不会因为要做这个辣椒，要在花莲住个五天四夜？不用不用，因为我们都昨天有剥好的，今天让你们试做了。好的，没问题。这个你小时候有做过那个家庭代工吗？没有哎。真的假的？我小时候因为我阿嬷在家太无聊，她就有做那个家庭代工，然后我都会下了课写完功课在那边帮忙，然后再跟我阿嬷领零用钱。我们小时候也是这样子来的。真的吗？我们小时候妈妈在做的时候，我们在旁边就是要这样。对啊。不是没有钱给领。他就叫你说赶快过来，要帮忙。对对对对，所以我以前看到辣椒就跑。啊，这样讲，你是从小剥到大？国中吧，国中开始，我妈开始做，大概二三十年前。哦。他们开始做的时候，我们就要帮忙，然后放假、暑假、寒假都要帮忙。都要帮忙。对对对对，就另外摆啊。然后像这种，如果万一不小心剥太大力，有破洞，像这样子，有破洞的也不行，就要另外放，因为。在洗的时候，那个水如果跑进去了，那个水里面的水是不会干的。然后隔天再炸的时候就会油爆，可能会炸到自己。对，所以就是安全一点，所以我们就是拿起来，然后洗的时候另外洗，要把它甩干。有很多没干呢。对，所以我就故意剥一个有洞。OK。对，这种是就要另外放这样。好。后期的辣椒是超级难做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它的地头会越来辣椒生长到后面越来越小条，然后这个地头会越来越细，越来越薄，然后就不好剥吗？一剥就像刚刚那样一直断掉，然后都要用剪子。对，这是最漂亮的，现在这个是最漂亮的。然后剪也不可以剪到它那个里面的肉跑出来。对对对对。最轻松的啊，最轻松是真的还蛮轻松的。好 ，Yes， 完成。觉得腰有点酸了，有点酸。我是公主吗？你是公主，小公主。